雨过天晴之后的新课题，谁将是李子嘉的教练？吴景威周四在社交媒体发文证实，自己将以职业球员的新身份延续羽球生涯。同一天，李子嘉在自己的面子书更新大头贴照，不再全黑，而是高高跃起迎向太阳。当天晚上，大马羽球总会发布文告，宣布同意允许李子嘉和吴景威参加任何国际比赛，此决定即刻生效。李子嘉的新大头贴照有越过这道障碍的意境，吴景威的发文是感恩一切一切，羽协的声明是放手成全祝福。风波结束，雨过天晴，羽协、李子嘉和吴景威今后各安天命，你有你的阳关道，我有我的独木桥。我们曾经是那么的亲密，而今是各奔东西。现在球迷和舆论已经改变焦点，聚焦在谁是李子嘉的教练话题上。李子嘉曾在一次采访中透露，单飞以后他会成立自己的自由人团队，但他没有透露进一步的讯息。可以大胆肯定，李子嘉的自由人团队包括新的教练。大马英文报近日热议谁是李子嘉的教练的话题，提到了两个教练的名字，陈甲莹和拿督郑瑞木。47岁的陈甲莹是印尼前国手，退役后担任教练，他的最新角色是大马国家队女单主教练。有外国媒体报道指他已经辞职，也已经离开了大马国家队，不过这讯息还没得到羽协的官方确认。如果真的已经辞去大马女队主教练的职务，陈甲莹是不是在为担任自由人李子嘉的教练铺路，或是他辞职后给李子嘉团队聘请过去。48岁的郑瑞木出生于马六甲，曾是国家队代表，退役后也当教练，是一名经验丰富的本土羽球教练。在拿督李宗伟退役前，郑瑞木也是他的场边指导。早前也有报道，国家队有三名教练离职，其中一人是郑瑞木，不过羽协过后发表声明否认这个报道。撇开传言不说，郑瑞木担任李子嘉的教练的可能性要比陈甲莹还要大，毕竟李子嘉在羽协的时候，他的其中一名教练就是郑瑞木，后者是辅佐男单主教练叶成旺。去年李子嘉称霸全英赛的征程，郑瑞木是他的场边指导教练，另一人是时任教练总监黄宗汉。叶成旺当时因签证问题无法随队参与欧洲巡回赛，因此李和郑可以说已经奠定一定的默契，熟悉和对彼此的了解，只要双方一拍即合，无需磨合，可以马上开工。李子嘉走向职业球员的自由人之路，一定要先做好支援团队。在这支为他打造的团队里，教练是重中之重，因此必然要一番深思熟虑，谨慎处理。